好声音幕后真声音，有一段是一位学员在拥抱了周杰伦时，在他耳边说谢谢小公主，然后被小公主当成了段子讲给了奈英，说可能是新外号，那小编可要大笑三声了。周董难道不知道他已经在我们这儿被册封许久了吗？然而周杰伦为什么会被册封了小公主这个称号呢？其实原因诸多，首先是因为周杰伦很多作品 MV 和节目里都有涉及本色元素，所以被歌迷称少女心。还有一点是杰伦写了很多女生视角的歌，人称少女伦的事情扔捧花，这是新娘应该做的事，抢捧花的也是一帮男生，于是周杰伦小公主就这么被人熟知了。这张照片让越多的人了解到了周杰伦的公主病，龙妹就此名扬江湖。不过我们的周董现在也终于有了自己的大公主和小公主了，祝福大概是我们能回馈给他以及他代表过的我们的青春的最好纪念了吧。